你好，欢迎走进今天的共读时光。今天继续这一篇林清玄的散文《不怕人生的转弯》下。第三个愿望，我希望找到一个身心都相契的伴侣，来做自己的妻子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想法？因为我在初中1年级的时候，有一天跟着7个同学一起跑到戏院去看一部叫做《罗马假日》的电影。演女主角的演员叫做奥黛丽·赫本，长得真美，又优雅又有气质又脱俗。我们看完电影以后，8个人站在戏院前面，手牵手发誓，将来一定要娶一个奥黛丽·赫本做妻子。如果娶不到奥黛丽·赫本，就誓不为人。几十年以后，我们在乡下举办一个同学会，大家都带自己的太太来参加。饭吃到一半，我站起来，放眼望去，只有一个人的太太长得像奥黛丽·赫本，那就是我太太。所以在人生最早萌芽的时候，你的坚持是非常重要的。这种坚持可以决定你的方向，决定你要往什么地方走。你很贫穷，没关系，穷人有很多宝藏是有钱人没有的。第一个穷人的宝藏，每天都睡得着。这个世界上很多的有钱人晚上要吃安眠药才睡得着。可是我们家以前实在太穷了，连在泥土地上、木板上都睡得着。现在有床睡，当然躺下去就睡着了。第二个，每一餐饭都吃得下。小时候什么都吃，连蟑螂都吃，现在还有什么可挑剔的？什么都吃得下。第三个是不怕人生的转弯。你从那个非常穷的环境出来，像我现在做一个人生的选择的时候，我都会想，大不了我就回到14岁那年，背着一个布袋，里面放着一个玻璃瓶，离开家乡。第四个非常重要的穷人的宝藏，就是处处无家，处处家。你看起来好像没有地方住，其实到处都是你的家。有时候我喜欢爬山，爬到山顶，从山上看下来，看到台北最繁华的地方，屹立的大楼，很多百货公司，我就很感慨，有钱人的家乡在哪里？有钱人的家乡在百货公司，在超级豪宅，在大楼里面。穷人的家乡在哪里？穷人的家乡在天空，在远方，在森林，在河海交界的地方。你没有什么可畏惧的。自从我立志要当作家，我就每天在街上乱走，看看有什么好的东西，好的题材可以写。有一天，我走到一个村庄，看到一个小孩子蹲在围墙旁边，脸上露出非常幸福而神秘的微笑。我跑去看看，结果发现他旁边摆了一个汽水的空罐子，他坐在那里打嗝，一边打一边微笑。打嗝竟然是这么幸福的事情。我从小都没有喝汽水喝到打嗝的经验。我就站在那个小孩子的前面，发誓这辈子一定要喝汽水喝到打嗝，如果没有喝汽水喝到打嗝，就誓不为人。过了1年，有机会了，因为我一个远房的亲戚要结婚，借我们家的晒谷场宴客，果然送来了一卡车的汽水。我蹑手蹑脚地跑到那个堆汽水的地方，提了2瓶大瓶的汽水，跑到家里的茅房躲起来，
把门拴住，用牙齿把汽水的盖子咬开，一口气灌完750毫升的汽水，坐在那里准备打嗝。严重的事情发生了，我不但没有打嗝，还放了3个屁。到底要喝多少才会打嗝？不知道。第2瓶再拿起来，喝完了，肚子胀得很大，好像怀孕9个月一样。等了半天，有消息了，肚子咕噜咕噜响，突然一口气从肚子里面升上来，打了一个嗝。原来打嗝的滋味是这么美好。接下来我打了很多嗝，每深呼吸一次就打一个嗝。这时候我才发现茅房的味道挺不错的。打开门，发现阳光普照，人生多么美好。后来我写的这篇文章叫做幸福的开关。幸福的开关并不是你拥有很多的财宝，幸福的开关是你要打开心里那个通往幸福的状态。你一打开，即使非常微小的事情，你都可以感到幸福。你一打开，即使人生遭遇了非常大的挫败，你也可以感觉到幸福。我是环佩叮当，感谢您一同度过今天的共读时光，咱们下期继续。